我叫十粒呀。一粒种子睡在泥土里，它醒过来，觉得很暖和，就把身子挺一挺。它有一点渴，喝了一口水，觉得很舒服，又把身子挺一挺。春风轻轻地吹着，种子问蚯蚓：“现在是什么时候了？外面是什么声音？”蚯蚓告诉种子：“春天来了，外面是春风的声音，春风在叫我们到外面去。”江南春卷去，杜甫。两个黄鹂鸣翠柳。一行白鹭上青天，窗含西岭千秋雪，门泊东吴万里船。谢谢，新年快乐！大家好，我叫十里雅，我唱送别。长亭望。